作业简单说一下吧。咱们上周的作业是个啥来着？啊，学生管理系统是吧？而且要用面向对象的是吧？啥东西怎么这么多呀？这咱们才讲了四天嘛，我感觉讲了好久了。这叫 student 学生管理系统是吧？叫 SMS 吧。等等啊 ，MS 是吧？是吧？怎么这么热啊？后面把那个是不是把空调开了吧？空调应该太热了。学生，你们都不热吗？没开过，我的天！哎呦，这东西烤我，他们背后有什么东西在烤着我哈？学员信息管理啊，或者学生信息管理。好了，咱们这个需求是什么来着？你把那个吊扇开了也行。这个需求是什么来着？是不是和我们的课上写的那个图书管理是不是一样的？有查看书籍、添加书籍，还有什么编辑书籍？对不对？按你这个解题的思路是什么？按写作业的思路是什么？包括你在公司里面写项目的思路是什么？第一步是干什么？是分析需求啊，对吧？啊，通常在公司里面写邮件，你就干什么？大家确认了需求之后，要干要给领导发一个邮件，问问领导，就相当于你发邮件这个意义在哪里？问问领导，你是不是要我干这个？别等到你天天加班写完了之后，领导说你这写个啥呀？我们不是要做那个啥吗？你怎么写了个那个啥？对吧？你这不就白费了吗？啊，你讨论完了需求之后，一定什么？说发个邮件抄送一下，是吧？给组长发个邮件，然后抄送一下领导，抄送一下之后，让领导知道哦，你这个人是吧？你这个员工啊，做事情之前是不是有一定的分析过程啊？而不是说拿来就写啊？就是这个，咱们写上一个叫什么有那命令行是吧？命令行，开点，是不是要有这个？还有呢？添加学生，还有呢？修改学生，删除，还有删除是吧？哦，删除学生，还有呢？展示学生。好了，咱们一个来吧。命令行开单，这个上周我们是不是还讲了一个什么来着 ？FMT 点 scan 是吧 ？scan 是扫描的意思 ，scan F 是吧 ？scan F 或者说 scan LN。对吧？这种，行，咱们就一，咱们这个还用写吗？看，还这个命令行，大家直接拷贝过来了，好吧？太浪费时间了，到这个 BMS， 哎，这个是吧？就这个吧。哦，行，好，写，真的是。那这里面给你写一个写法啊，就是我们min函数这个min包里面 ，text min 啊 ，min 点 go 里面，这里面呢，其实，哎，我问你一个哈，这个东西必须要叫 min 点 go 吗？不一定哈，这个随便叫什么名字都可以啊，随便叫就可以。来，我能不能在这个文件夹里面再写一个文件？哎，叫什么呢？tudent 点 go 可不可以？可以吧？就是 min 点 go 啊 ，tackd。我这里面是不是就不能写这个 min 了，对吧？因为你这个min函数是不是一个包里面只能有一个，一个文件夹里面只能有一个啊？那我们在这里面怎么写呢？我在这里面把我跟所有跟学生相关的，相当于是不是我拆成一个叫 student 的架构，是吧？拆成这个啊，就相当于我先要建一个是不是结构体啊 ？student struct， 这里面学生有 name， 用这个吧 ，name 有个 string， 还有呢 age 吧。int id 啊，行，好，还有啥？班级 class 是什么类型？16嘛，好吧，行，这写那么多干啥？就是意思一下就到了啊，这里面写上。
学生啊，接过去。哦，好好好好，那不是一样的嘛？来，这样哈。还有啥？是不是要造一个构造函数啊？嗯，构造。放上写上一个什么 new， 嗯 ，new student 吧。嗯，这里面要传什么？是不是一个 name？ 嗯 ，age 逗号 int， 这个 age 这个什么来着 ？ID 是吧 ？ID int， 再来一个 class 是不是 string？ 啊，这啊，这个吧，这样吧，不对。哦，这个叫164是吧？还是手电写了个64，行吧，就这样吧。这个啊，然后返回的是一个什么？咱们先让 student 吧，啊 ，student， 这没问题吧？你看这里面为什么会出现一个波浪线呢？像那种首字母大写的啊，在我们 Go 语言里面，默认就是什么呢？就是相当于对外开放的一个啊，不管你是变量也好，你是函数也好，对吧？然后你对外开放的话，其实你相当于肯定是为了跨包，要跨包来调用的。那跨包来调用的，别人怎么知道你这个东西是干啥的？对吧？你是不是要写注释啊？对吧？你给它写成一个注释啊，是一个是吧？是一个创造新学生对象的是吧？构造函数。你看啊，它啊对外就是对外这种什么首字母大写的这种变量或者说函数，它的注释有一个要求，它的首字母它的第一个单词一定是要跟你这个东西已经对应上了，对吧？后面加一个空格，然后再写一个啥？这因为这是英文的语境上面。因为老外写注释是什么？是不是写个 is， 对吧 ？is a 什么什么 function， 那肯定，所以他就要求你什么呢？啊，你这个写注释的时候，这个东西第一个单词要和你下面这个做注释的这个东西一致，然后加个空格，后面再写它的注释。那咱们中文是不是相当于不用空格来分割？干嘛要用？所以说这个就空一下嘛。写注释的时候，咱们也可以写一些简单的英文嘛，对吧？我这里面是上课的时候，我是吧？为了照顾你们啊。我才写中文的哈，哥，行了哈，这里面怎么写 ？return 一个，返回的是一个什么？是不是指针类型啊？是的啊。我是说真的哈，你在公司里面写注释，尽量就写英文的，简单的英文就行了，对吧？写中文也可以，没人管你嘛。然后写上 name 是吧？就写个 name， 冒号，这里面冒号啊，冒号 ，age。ID， 嗯，哦哦哦哦，我考你们有没有在听课，看不懂我的心思呢？好吧，这个啊，还有啥？哦 ，return return， 这个是啥意思啊？哦，不是一个什么类型是吧？这是什么意思啊？没有导出的是吧？这个其实没有问题是吧？我也没有在外面用嘛。他的意思是什么意思啊？你这个地方是不是一个啥？是一个全大写的是吧？可以跨包调用的，但是你后面返回的这个结构体它是只能在你这个包里面用的，那你这个函数调出来就没有用嘛？嗯，是吧？设计的时候不合理嘛？那行吧，我们就写个大写的吧。能理解我什么意思吧？刚才你这个函数是可以被跨包调用的，你这个返回值不能跨包调用。那你我调用你这个函数有什么用啊？也拿不到一个能用的东西嘛，就这个意思啊。所以他会提示你，谢谢你啊。啊，这改一下啊，感觉在夸自己呢是吧？还有啥？咱们这个跟学生相关的是不是就写完了？完了啊。哎，咱们接下来要干什么呢？是不是写那个方法是吧？菜单了吧？咱们写上一个放和受。menu 对吧？哇，这个好好复杂啊！写了写什么呢？学生是吧？信息管理系统。再来一个，答应一个什么来着？菜单是吧？一，添加学生。二是修改学生。再来一个，三是删除学生。再来一个。快捷键是啥？嘿，不告诉你。添加、修改、展示是吧？展示行了。还有个四退出是吧？
结束，可以吧？然后呢，我在这里面是不是得写个 for 循环？是不是一直调用它？对 ，for 这是一个无限循环 ，show m in u， 没问题吧？然后接下来干什么？我获取用户，你用户输入是一二三四五，是输入哪个数字？对吧？获取用户输入的数字啊，指令嘛，好吧，听你的指令，怎么写啊？首先是不是声明一个接收用户输入的指令 ，CHOOSD 吧，数字吧，不是数字吗？行吧，就写个 i 吧，好吧，i 是个 int 类型是吧？然后呢？怎么获取用户输入来着？是不是 scanf 啊？啊 ，fmt 点 scan 啊，咱们用这个 ln 吧 ，ln 是不是就直接能够啊读取到换行啊？啊，这个地方我应该传一个什么呀 ？and i 是吧？是这个吧？这里面前面是不是应该打印一个 p 啊？请输入。指令是吧？是不是这样一个？我这里面是用了个 print 和我们常用的这个 print ln 有什么区别？啊，它不换行是吧？我打印完了这个请输入指令之后，出现一个下面的代码就直接停在它的冒号后面了，是吧？这个啊，我们来复习看看啊，这个地方下面是不是应该打印出来啊？来一个啊，输入的选项是吧？我们打印一下，哎。可以吧，运行一下，编译一下，go build 一下，然后啊不用这个是吧 ，student go， 哎，不对是吧？哎啊 ，student ls 是吧？点 est， 是不是这里面出来了啊？它出来，我输个五，输入选项是五，这个没问题吧？两个四，这没问题啊，第一步就做完了嘛，接下来呢？接下来干什么？是不是应该写其他的了，对吧？啊，我们应该干什么呢？不写功能了，具体的功能，对吧？然后呢，添加学生、修改学生、删除学生、展示，那这四个是不是对应的就是下面这个一二三四？那我怎么办？在这里面是用做一个 switch i， 对吧？啊，这里面 case 一冒号，我是不是做一个事情？做什么事情呢？把这个添加学生是吧，复制过来，打印出来，现在太复杂了，好吧，就这个吧。第二个是什么来着？修改学生是吧？修改学生，再来一个 case 三，删除学生，再来一个 case 四。展示学生，再来一个 case 五，就是退出啊，退出咱们是不是会写啊？是吧？退出跟系统调用相关的，哇，我就直接干什么 ？os 点 exit 传个几啊？传个零就行了，是吧？啊，可以吧 ？default 输入无效，输入无效是吧？行吧 ，default 严谨是吧？严谨。输入无效，好吧，好了，接下来呢？是不是添加学生啊？那你在想啊？那我们上节课我们讲的是一个函数版的，对吧？你什么添加函数就调用添加学生就调用一个添加学生的函数，对吧？我修改学生呢就调用一个修改学生的函数。现在呢，我们要用面向对象的方式来理解的话，那这个问题就是什么呢？我这个什么学生信息管理系统，它是不是一个作为一个主体？对吧？它作为一个主体，它有什么呢？它作为一个系统，它有一个添加学生的方法，它有一个修改学生的方法，它有一个删除学生的方法。所以说，你想到了什么？我是不是应该构造一个学生信息管理系统这么一个主体，然后给它添加几个方法？那这个主体怎么定义啊？是不是就用是定义一个结构体啊？我这个结构体里面存放什么？存放我这个学生信息管理系统的是不是那些主要的内容？对不对？那怎么写啊？再定一个什么来着？放在这吧。定义一个什么学生信息管理的是吧结构体？对，我这个结构体里面其实现在有什么东西吗？有什么东西 ？student
我这里面是个 struct 是吧？就定义这样的结构体。这个结构体里面，它是不是就是表示这个结构体就表示我是不是一个学生信息管理系统？那这是我，我这里面管理的是谁啊？是不是学生啊？那我能不能把这个学生，哦，是个哦 ，student， 所有的学生是不是归我管？我在这里面是不是可以定义这样一个类型？那这样一个字段，这个字段是个什么结构啊？是个什么类型的？是不是一个切片？这里面放的是什么？能不能放所有的这个学生啊？可以吧？这不就完了吗？我们之前写的函数版的时候，是把这个东西是不是当成了一个全局的变量来存的？现在呢，我把它塞到了一个结构体里面，当成了一个结构体的字段。那接下来呢？是不是就给它定义方法就行了？哎，怎么写啊？写上一个学到我们的那个方法了，对吧？方法前面是什么？接收者，接收者我写个小写的 s， 写上一个星 student manager， 然后呢？我为什么要写呢？我传个这个不行吗？是吧？因为我们后面的需求是我要修改你这里面的是不是这个字的，我要修改你了，那我必须用指针接收者啊，这个我们的定义就套上了嘛。想要修改你这个结构体里面的东西的时候啊，一定要指针接收者，后面名字叫 ADD student， 可以吧？这个，那我们这里面就接收一个什么？就接收一个 TU 啊，接收一个新学生对象的一个什么这个指针，可不可以啊？然后呢，我们就这里面就是我把这个 STU 干什么？是不是直接添加到你这个这里面就行？那用到了，我要往切片里面添加一个元素，怎么办？是不是 append 就行了？对吧？来，我写上这里面怎么写啊？是 S 点哦 students 等于 S 点什么？对不对？等一个 append 这个内置的函数，写上 S 点哦 students， 然后把这个什么新的 STU 是不是传进去？对吧？这就是不管青红皂白是吧，直接给它追加。那我们如果写的严谨一点是什么？判断一下你原来的这个列表里面是不是有没有这个，你这个学生的列表里面有没有这个原学生，如果有的话是干什么？就给说打一个提示，对吧？这里面怎么写？是不是写个 for 循环呢？ for student 吧，哦 v 吧，是吧？用 v 吧 ，v， 冒号等于一个 range， 这个 s 点 all student， 然后呢 ，if v 点，咱们是小写的那个吗？是什么？对，也要用那个。哦，对，下划线是吧？少了这个。那咱们这里面这个 name 啥是个小写的，这个无所谓了啊，因为我只在我们这个包里面用的 name 等于一个。STU 是吧，你新加的这个学生的名字，那我就干什么呢？打印一个提示嘛，对吧？打个什么提示啊？学生是吧，已存在，姓名为啊，姓名为，哎，姓名为，姓名为叫2%是吧，2%得学生是不是已存在啊？这边前面应该打印个 F 啊， S TU 点 name， 我就少一个行符啊。最后我是不是应该给它加一个 return 呢？啊 ，return 是结束函数嘛，可以吧？这个问题，然后给它写上一个注释啊。添加学生的方法，好了吧？再来一个修改学生是吧？叫update 吧 ，update 吧哈。就这些方法必须用上去。这些方法看你自己调用嘛。你如果是在跨包调用的话，是不是就用那个首字母大写啊？你像咱们这个例子里面，就是你又只用一个包嘛，就在这个什么 student ms 这个里面，是不是调用？你是无所谓的啊，无所谓用大写小写的，对吧？无所谓啊。这里面我看看哈，然后我在这里面怎么写啊？修改是吧 ？if 它等于它的话，我们就直接干什么？就等于它的时候就等于它的时候就改啊，改的话怎么改啊？我给你们先加上 index 啊 ，index
那我这个地方就是干什么呢？啊，如果找到了这个学生，是不是直接把这个 s 点 all students 里面是不是对应的这个 index 的那个值直接复制成什么新的 STO 是不是就可以了，是吧？这是 return。然后这个如果改完了之后，是不是就直接 return 了？那如果 for 循环走完了还没有 return 呢？说明什么？是不是你这个要修改的这个学生不存在啊？是吧？写上这个吧啊。姓名为他学生不存在，是吧？不存在。好了，这是这个，再来一个。怎么了？这个地方是瘦吧？好吧，瘦。不还有个删除吗？是吧？展示的学生这个就比较简单了，是吧？就直接干什么？循环打印就行了，是吧？我不用判断是吧 ？PLF， 这个东西就直接打个学生就行了，好，内蒙好吧，内蒙。打开 S， 再来一个 age， 打个号 ，D 是 D 吧？再来一个 ID 是吧？打个号 D， 再来一个 class。然后后面是要挨个写啊，叫 s 点不对的 stu 点 name stu 点 age stu 点 id stu 点 class 啊，这个 index 没用是吧？为什么是 stu？ 这个你用 v 还是用 stu 是不是都一样啊？V 也没用是吧？啊，我说不对对对对，啊对，这错了这错了，这用 V 哈 V 哈，这个也不用参数是吧？对啊，这个 V 是不是就是我循环里面的每一个对吧？就这样啊，对，最后再来一个上面这个来一个删除吧，删除，对我特意要写个删除是吗？为了让大家练习一下，你从切片里面就删除一个，对。delete， 删除啊！马上写完了，马上写完了啊！删除，这个输入法。好，来来，这里面删除怎么删除？是不是我给你一个 student， 你把它删除了？这里面怎么写？我们可以拿着 ID 是不是来比对呀、啊？可以啊，一样用 name 啊，就用 name 啊，懒得改了。如果这个循环到的这个学生的名字刚好等于你传进来的就是要删除的那个学生的名字怎么办？不是把它干掉，对，把这个 index 这个干掉，怎么干掉？啊，这我们就涉及到一个如何是吧，从切片中按照索引是不是删除元素啊，对，从切片中是吧，按照索引删除指定的元素对吧，这个是我们在当时讲切片的时候是不是讲过怎么删除啊，是不是相当于我用这个要删除的这个元素的后面的值是不是往前挪一个，整体往前挪一个，那怎么写 s 点 all students all students 等于一个什么 append， 我是用什么来着 s 点 all students 它前面到这个 index 对不对，左包含右不包含，正好把这个 index 这个对应的值是不是它不包含进去了啊，后面是干什么来着 ？s 点 all students 是不是相当于从 index 加一开始，一直到最后啊，加一，最后一定要别忘了个什么，是叠叠点啊，叠叠点是做了什么操作？把它前面这个是不是拆开了啊？拆开一个一个的拆开了，一个一个往这个啊这里面追加。好了，就是这个。啊，下面这个更改是吧？好了，这是我们的这几个方法都写完了，然后呢要把它用在这个命函数里面用起来了，对，这里面怎么写，第一步添加学生，那我怎么添加呀，对不对，我现在是什么，是不是有了一个那个学生信息管理系统的结构体啊，有了一堆方法把我给它收起来啊，收起来看看多清爽是吧，一个结构体加上四个方法，那这个结构体是不是一个类型，那 type 定义是不是一个类型，一个类型的具体的对象能够有这些方法是不是调用啊，那怎么办，
是不是我得先得实例化一个？那我干什么？写波段函数啊 ，funk new student mg 啊吧 ，manager 哈 ，manager 的一个简写，是一个，我是干啥来着？啊，对对啊，实例化是吧？返回一个什么？是星？Student manager 是吧？这个这东西也没有不用什么写吧？return一个什么？按的符。Student manager。这个不用写吧？因为我们下面所有的地方都用的是 append。你用 append 这个地方，它里面这个切片用那个什么那个初始化嘛，是不用啊？不用。知道我 append 是不是相当于不用初始化？因为它会帮你做一个初始化嘛，对吧？写上一个是一个什么？创建新的什么？创建新的学生信息管理接口器啊，对象。给他们说对是吧？你 append 是相当于每次都要扩容是吧？咱们这里面可以干什么？是不是相当于我大概算一下，对吧？哦 ，students 是吧？大概有多少个学生是吧？你提前想好 ，make 是不是要做初始化？让先。Student 是吧？这里面后面是不是写上个零是吧？零个元素，还有多少容量啊？领导啊，写一百个吧，好吧，一百个。这是不是它的但现在的什么？现在的那个个数长度，后面这个是容量，容量是你最多能放多少个？最多能放多少个的意思是什么？能放多少个不扩容？对吧？你再超过一百个，是不是它就扩容了？扩容就相当于我要在代码运行的时候，动态的去申请空间了啊，会比较消耗的那个消耗内存啊，消耗时间。别忘了这个逗号，好了吧？行，咱们在这里面是不是要用起来啊？写上我应该是，在这个 for 循环里面呢，还是在外面吧？在外面啊，叫 student mg 啊，冒号等于一个。注意了，你注意了哈，我这个函数写在哪里的？是写到这个吧，写到这个 student 点 go 了文件里面的。我在这个 min 点 go 里面怎么用它？它俩是一个包的哈，它俩是不是都归属到这个 package 包？这个 min 这个包是吧？所以说呢，你就直接调用就行了，能理解吧？你看我在这个 min 这个包里面就直接调用在哪里，在哪里？在这儿是吧？选一个 new manager， 你看它会自动提示的。对，我在一个包里面是不需要干什么，是不是导入什么的啊？得到一个它之后，下面这个地方是不是调用这个方法啊 ？student manager 点 add student， 对不对？这里面是不是要传一个 stu 啊？这个 stu 怎么来？这个 stu 是不是就是你新添加这个学生啊？那我怎么办？我是不是相当于是用用户在我的终端一个一个输入的？学生的姓名是什么？学生的年龄是什么？学生的年级是什么？对吧？所以说我前面写一个方法吧 ，func 叫。User input 吧，是吧？这个东西有点多啊。写个什么呢？这个叫 student 吧。我返回一个 student， 来，这里面怎么写？是声明变量啊，哇一堆嘛，哇一堆。name 是 string 类型，然后呢 ，age 是 int 类型，然后呢 ，id 是 int 64的，再来一个。class 是 string 类型的，然后呢，我下面是不是用那个scan 是不是去扫描啊？T L F。请输入什么？请按提示输入什么？录入信息嘛，行吧？这个还不行吗？可以吧？然后请输入姓名冒号。对吧？下面是干什么？是不是用那个 smt 点 scan 这个吧？把这个到了符传个 name 进去，没问题吧？这不就复制粘贴吗？请输入年龄是吧？年龄这个地方就变成 age， 再来一个，请输入学号吧。好吧，你们写上 ID， 这个你是不是都写出来了吧？你们，我也没有问你，超老师哈。
可以吧？是这样啊，你还得要计算机，不要想那么复杂嘛，是吧？行了吧？最后这些所有的信息都获取完了之后怎么办？啊，少个逗号是吧？所有的信息都录入完了之后，是不是要创建一个新的学生啊？就是这什么new stu 吧，冒号等一个，是不是 new 用那个咱们写的那个构造函数传进去就行了 ？name age id class 是不是都传进去就行了？没问题吧？最后把这个新的学生是不是 return 就行了 ？return new 啊，创建的这个新的学生，把这个新的学生返回了，返回来之后怎么办呢？我是不是就可以把它放到这里面了？然后写上new stu。冒号等一个 U 的是用户输入的，然后把这个学生添加进去，这不就完了吗？这个方法叫 edit 是吧？ edit 再来一个地方叫 delete， 这个展示学生就是是吧 stumgr 点哦，这个写错了哈 ，stumgr 是不是用这个实例对象点show，写完了吧？写完了啊，我们来验证一下，找到这个 go 啊，对了哈，对了，来，我再给你说一个啊，我们现在是不是相当于把一个单，把这个整个的程序是不是拆分成了一个 student 点 go， 一个 min 点 go， 对吧？那如果说我把这个先删吧啊。啊！我擦！这个，这个吧。删除时间是吧？这个是吧？这个哈，把这个删了哈。对的吧？它怎么没有提示啊？二次确认呢？这个不行啊！来，你看哈，我们把一个完整的工作是不是拆分成了两个文件？那你现在是不是现在要，比如说我不编译，我直接 go run， 你说 run 哪个？ run min 点 go， 你看，注意看哈，我一回车，出什么问题了？是不是报错了？啊？报错了是你上面第一编量报错。26号，等会儿哈，看你幸灾乐祸的样子啊。啊。没有错号。啊。都需要的。这。早说呀，这个啊，来 ，go run 哈，注意看 ，go run 命点 go， 是不是？注意看有什么问题啊？一回车，说什么了？什么 student 没有定义，这个也没有定义，这个没有定义，为什么呢？啊，因为我们把一个程序是不是拆成了两个文件？那你在用 go run 的时候啊 ，go run 是不是相当于我用像运行脚本文件一样去运行这两个？你要把这两个文件是不是都写上？对，啊，把这两个文件都写上。对吧？你新学者哈，初学者，哇，这他妈老师报错啊！网上下了个例子，老师报错啊！这先写哪个是无所谓的，这两个是无所谓的哈。Go run， 这不就跑起来了吗？啊，这跑起来了。当然，你编译的话，它会自动的去检查依赖，把你整个包里面的文件点 Go 文件都编译进去的。这个咱们就 run 一下啊。然后我添加学生，录入学生的姓名，豪杰，豪杰今天迟到了哈，迟到了13分钟。豪杰，这个年龄是18了，学号是001，班级是初四级是吧？来，现在我们添加完了之后啊，是吧？然后写上一个展示是吧？展示学生，豪杰是吧 ？age 18 ，id 1，班级是够四级，可以吧？剩下的就不用写了吧，把它删除掉啊，删除学生，豪杰。现在已经晚了。豪杰28 29二，然后班级是吧，大概你回去再写吗？这是删除是吧？啊，删除这个地方是随便写了，只要你这个名字是不是对上了，这就可以了，删除。然后我们再来看四，展示是不是没有啊？再添加再修改，修改就不写了吧，好吧，这无所谓的啊，写个四，写个五是吧，退出，可以吧？咱们就简单说到这儿啊，作业。